你能相信吗？这个是用了8、9年的洗衣机里面清洗出的垃圾。这洗衣机要是不清理，你永远不知道有多脏。我二妈说，孩子身上老是说痒，能不痒吗？平时下地干活的脏衣服全部放里面洗了，都是泥巴和细菌。要用这个洗衣机清洁剂清洗一下。打开盖子一看，挺干净的，脏东西全在缝隙里面，看不见。刚开始用呢，倒入2、3包，再接点洗澡巾的热水给冲化开。你看这泡沫开始溶解了，再把水位加高一点，再放几条毛巾吸附脏东西，然后开始转5分钟，翻盖和滚筒操作都差不多。转完后再把旁边的给抠下来一块泡1下午或几小时。打开盖子一看，真的好多垃圾。到时间后再把水排出来，我的个天哪，水太浑了，很多渣子。你说这身上能不痒吗？你像这种东西都是洗衣机底部的，一块一块，一片一片，一摸都碎了。都说家里除了马桶脏，另外就是洗衣机了，果然是。再用水多冲几遍，你看底部残留余的渣的毛絮都是长时间衣物积累的，再用毛巾擦干净。如果孩子身上老是说痒，洗衣服有异味，你就清洗一下，它属于活氧去污的，比较安全，有需要自己拍。那不痒吗？全是渣。